好，不过发起罢免行动的山 Q 总部说有人还没有领到通知单，中选主委李进勇就说所有通知单15号以前都已经分送到各家户，原则上是已经提早发送了，如果没有收到建议向里长或是公所查询。三 Q 总部周二开记者会，大喊要防澳包、防坐票，号召全民来监票，还说有人还没有收到投票通知单。隔天一早，李进勇就被问到这个问题。就我所知道，所有的这个投票通知单，在15号以前都已经分送到各家户去。如果有家户还没有收到的话，建议他应该要跟当地的里长或者是公所呢去查询。李进勇表示，投票通知单按规定在投票前2天会送达家户，今年还协调台中市选委会把时间提早了。你说李林长不去送投票通知单，这个对他有什么好处？如果民众来反映，都会鼓励先找李林长，那真的还是没有我们在协助。另外，当地也传出已开了选举赌盘。房屋调查局他们也有严密的在监控处理，这个跟检察官都有在配合。警方和检调都已展开监控调查，而这一次陈柏惟罢免投票，设置258个投开票所，3222名工作人员，总经费是2049000元。那罢免结束之后呢？我们还要补选，是不是也要耗费这么多？请问主委，我们不知道要不要补选。要不要补选还要看罢免结果，目前还是未知数。华视新闻陈世雅、陈月玲、洪熙玉、陈义伟台北报道。